什么要去做这么危险的运动？把伞打开之后，发现伞故障了怎么办？会影响你的天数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虽然说我这一次只完成了1/3的课程，但是我完全不后悔自己做了这个决定。嗨，大家好，我是舍令。如果你有看我上礼拜的影片的话，应该会知道我现在人正在澳洲考跳伞的执照。对，我当时候其实有在 IG 上分享这件事情，然后就收到大批的疑问，像是考这个证照到底要多少钱，然后多少时间，到底要去哪里考比较好，体验跟考照有什么不同，然后这个证照有什么用，然后万一真的伞打开了坏掉怎么办等等。一大堆各式各样的，所以我就想说，趁今天风比较大，没有办法飞，我就来拍一集 Q&A， 简单回答大家。我先说，我能够回答的，我就尽量回答，因为毕竟我目前的跳伞经验非常有限，只有7跳。对，那其实我有想过说，要不要这个 Q&A 等到我整个考完之后再来拍，但是我其实目前不知道这是何年何月的事情，因为我就已经快要离开了，还是把我所知道的分享给你们。所以请大家多多包涵，讲错的地方的话，请大家不要骂得太用力。对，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说。所以说，如果你对跳伞这个运动有点兴趣，然后你不知道自己到底适不适合学这项运动的话，可以把影片看完哦。那在开始之前，记得要订阅开铃铛。第一个问题是，跳伞真的这么危险吗？在整个 Q&A 开始之前呢，我想要来聊聊这个迷思。其实我这次决定要来考跳伞之前，我受到了蛮多人的阻止的，大家都觉得你为什么要去做这么危险的运动？在我真正了解过后呢，我发现其实真的没有你们说的这么的严重。在网络上你可能会查到说，哦，跳伞是全世界最危险的极限运动，然后自由潜水是第2名之类的。但其实我个人觉得不能这样比较，因为每一种运动它自身的条件跟可能遇到危险状况都不一样。就像你不会去比较苹果跟橘子哪个比较好吃，你只会去比较这个牌子的苹果跟那个牌子的苹果哪一个比较好吃。所以我觉得这个哪个最危险这件事情是没有意义的。那不管是对于自潜或是跳伞这些极限运动，我会说的其实都一样，就是这些运动都有它的风险，都一定有危险。但是只要你有经过正规而且严格的训练，那你也懂得评估自己跟环境的状况的话，你是可以大大降低它的风险的。就像我之前在自潜的 Q&A 有回答过，如果你完全没有学过自潜，那你就轻易的去下水的话，那确实是一件很危险的事情。跳伞也是一样的。那就这一点而言，我觉得反而跳伞就比自由潜水还要安全，因为自潜你只要有蛙鞋、有面镜，你就可以随便跳下海了。但是跳伞你需要上飞机嘛？但如果你没有 A license 的话，是不可能有人让你坐上这台飞机的。我同意，就是跳伞这个活动呢，确实是有死亡的可能，你只要一失误，就是直接没了。但是我必须说，我目前学过自潜，学过水肺，然后有尝试过登山跟攀岩。我觉得跳伞真的是我目前有受训过的课程中最严格的一种运动。像我这次学的 solo jump 呢，就是除了理论课程之外，总共有9个阶段要通过。其实老实说，它的动作没有这么的复杂，但是它会分成9次，是因为它要你每一次都只记得一点点东西，确保你这个技能会了之后，我们再学下一个。像1到3跳的时候会有2个教练陪你，然后4到8跳的时候会剩下1个教练，但他们会慢慢的放手，然后到第9跳你才真的是可以独立的完成一次的跳伞。而且在每一个阶段，如果你动作没有确实的完成，基本上你就是要再重做。它是不太会像有时候水肺跟自潜教练稍微会放水，因为这个东西放水了之后，你可能真的会死。对，像我的 Stage 2我做了2次，然后 Stage 4我做了3次，到现在还是没有通过，所以我现在就是在一个有点卡关的状况。因为他们要确保我能够有信心的完成 Stage 4的动作之后，他们才会让我进到下一个阶段。等到教练可以慢慢的放手之后呢，他会让你练习说在空中转1圈，然后往前往后，甚至到比较后面的阶段，他会要你在空中做一个后空翻的动作，或者是先让自己失控，就是整个翻滚，
然后再想办法回来，就它会让你练习你有可能会遇到的各种状况。就算你已经通过9个阶段，已经可以 solo 跳伞之后呢，你一开始呢其实只能在最大阵风15节以下的时候跳伞，慢慢的从 A、B、C、D 要考到越高的证照之后呢，你跳伞的弹性才会越多，可以尝试越多的特技。再来，就像潜水课一样，他上课的时候会教你各种紧急状况，你应该要怎么应对。最多人问我的就是，那如果把伞打开之后发现伞故障了怎么办？这也是跳伞最害怕的事情。所以说，其实我们每次跳伞的时候，我们跳伞这个包包里面是有2个降落伞的，下面的是主伞，然后上面的是备用伞。所以，当你发现主伞有问题的时候，就是教练会教你怎么样去评估。那什么样的状况下，你就应该要赶快打开你上面的这个备用伞。打开备用伞这个流程呢，我们上课的时候大概练了100次、1000次。然后老师会突然问你有什么东西坏要怎么办，然后你要马上把这些动作全部都记熟。学习跳伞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打开你的备用伞。然后你可能会问说，那如果备用伞也坏掉怎么办？没错，我自己有问过教练这个问题。当时教练就告诉我说，其实备用伞这个东西呢，它的收纳的方法是非常严谨的，而且你一定要有一个专门的证照，你才能去收纳这个东西。我的教练他已经跳过了几千次，他也没有这个资格去收纳备用伞。而且就算备用伞一直没有用到，你也会被规定说几个月内一定要再把它打开来重新检查一次，重新收一次，因为这真的是一个救命的东西，是不能马虎的。所以大家基本上不太用担心就是备用伞会坏掉的问题。是不是有因为人为的疏失备用伞坏过？其实好像还真的有。那这样子的收伞员就是会马上被吊销他的执照。好像也不能说是零可能，但只能说它的几率很低。对，也还是要老实跟大家说这件事情。总而言之呢，我觉得危险性这件事情，它当然危险程度是高的，但是这整个运动的严谨程度，我觉得也很高。如果你有受过专业跟正规的训练的话，其实没有你想象中的危险。不管是自由潜水、水肺潜水、登山、攀岩，其实都不是100%的零危险。所以我没有觉得这件事情比起其他事情还要更危险。对。就是提醒大家一定要接受正规的训练，再来做这项活动。目前我跳了7次，是活下来的。然后很多教练他们跳了几千跳，都还好好的活在这个世界上。对，没错。这个部分就先这样。好，进入下一题，也是最多人问的，就是我这一次到底考的是什么证照，然后到底要花多少钱跟多少时间。我先澄清一下，我这一次不是考什么跳伞教练的执照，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有人觉得我来考教练。所有的运动都是一样的，你要先学会怎么独立做这件事情，累积很多次经验之后，你才能变教练嘛。对，我这一次考的呢，其实是一个叫做 A License 的证照，它是可以让我独立学会怎么跳伞，然后之后可以去世界各地跳伞的一张证照。其实学跳伞它有分成 AFF 的 Accelerate Free Fall 的课程，那之后呢又有 A、B、C、D 不同的 license。那 AFF 呢，它是一个可以让你学会怎么样稳定的出舱，然后 free fall，然后再开伞的一个课程，就是跳伞基本动作你会学会，学会了之后呢，你其实还是一个跳伞的学生，你跳伞会有蛮多限制的，至少要到 A license 之后呢，你才算是一个真正的独立的跳伞员，你可以拿这张证照去到国外说，我要在这边跳伞。那 B、C、D 简单来说就是更高的证照，就是可能你可以跟别人一起跳伞，或者是你可以去做一些特技。跳伞的证照它其实跟那个潜水有点类似，就是都是 open water 嘛，但是我们有 PADI 有 SSI 的系统，那跳伞也是，跳伞的系统跟协会比较是以国家为分的，像你有美国系统、澳洲系统、英国系统、欧洲各个国家系统，就是很多国家都有。那在这么系统中，公认最通用的其实是美国的 USPA 系统的证照，就是比较多国家承认这个证照，也有蛮多人在其他国家学完之后呢，会把自己的证照去转到 USPA 系统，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像我就是因为我想在澳洲学，那我考的就是澳洲的 APF 系统，它整个学习的大方向其实差不多，因为跳伞就是那些动作嘛，只是说，它的过关的细节跟它上课的顺序可能跟美国的
USPA 系统会不一样，但基本上不管你是在哪里考到证照，你都会有一本 logbook。那这本 logbook 会记录你所有，就是每一次跳伞过程，就像我们潜水也有 logbook 一样。但是跳伞的这个 logbook 非常的重要。你有这个 logbook 之后呢，其实你要转到任何系统也都是比较容易的。我没有办法跟你们分析在哪个系统考比较好啦，因为我就学过一种嘛。但就我所知，就是小象。他今年4月的时候有去海南岛学，那他学的是美国系统，所以我觉得大家也可以2支影片都比较一下，看看你们比较喜欢哪一种系统的学习方式。那至于说要花多少钱跟多少时间才能考到 A license 呢？我跟你说，这个真的没有办法回答，这个range超级的广。我这一次在澳洲考这间学校 A 证照的。报名费是3200澳币，大约是6万5台币左右。那他考的是澳洲系统嘛？但是我查过蛮多资料，就是如果你是在泰国或者是中国考试的话，通常是考美国系统，那大约都是台币15万左右。证照费本身就差了2倍的价格，但是因为澳洲的生活费跟机票普遍，你还要租车啊什么的，都比中国还有泰国贵，所以整体下来你也不能说澳洲就是比较便宜，你懂吗？我可能是差不多的。我当时选择澳洲其实原因蛮单纯的，就是我没有来过澳洲，我想要体验一下这边的生活。那再来也不是说这边的 A license 是3200澳币，你就一定可以花3200澳币就考到哦。3200是你在所有的阶段都非常顺利的状况之下，但如果你有哪个阶段失败了，你要重新做这个阶段的话，就要另外付钱。对，所以有可能一张证照有人花10万，有人花15万，这是有可能的。像我的 A 证目前考到现在，我已经多花了2万多在补考跟练习。对，而且还没考完，我最后不知道我到底会花多少钱。天数的话一样没有保证，它没有办法像你考水肺潜水一样告诉你说3天2夜多少钱，就是一定会结束。因为水肺潜水大家都考过，其实蛮简单的，不太有人会没有过。但像自潜的话，应该很多人会有这个卡平压的经验，卡了平压你也没有办法去做10米或是15米的救援，所以你的课程有可能会被卡在某一个阶段。跳伞的话，因为你有9个阶段嘛，如果你第4阶段卡关了，你就是一直卡在这边。那有可能你第4卡了，你又卡第7、卡第8，没有办法告诉你多久会完成。那就算你程度真的超级好，你每一次都要通过，还有一个会影响你的天数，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天气。我原本以为只要没有下雨就可以跳伞，但是身为学生呢，你需要在地面跟高空都在4级风以下的状况，然后还要完全没有云，你才能够跳伞。像我有一次呢，就是我遇到了一个很完美的礼拜天，一整天天气都超级好，我早上7点就到了，我想要就是跳越多次越好，结果我当天下午4点才跳到，我等了9个小时才跳了1次。这件事情就是非常的磨耐性，我那天真的快气死了，但是没有办法，身为学生你就是得等。有一个跳伞的人就跟我说 ，This is the process， 就是每个人都经历过这件事情。其实我买 A license 的时候呢，因为我想要抓我要在这边留多少时间嘛，那我就 email 他们的官方，他们是跟我说呢，如果你是想要完成 AFF 的课程的话，保险抓1周。那如果想要完成 A license 的话呢，保险可以抓2周。对，所以最后呢，我就抓了2周。结果我连 AFF 都没有完成，我只跳了7跳，然后这7跳有4跳还失败。没错，所以就是这样子。我只能说，关于天数跟你到底能不能考到证照这件事情呢，一定要放宽心，因为你非常有可能你觉得你留了很宽松的时间，但是最后还是不够，你最后还是得重新再来考。对，我就是这样子，就是跟你们的经验分享。那有一个可以加速的做法，就是呢，你可以在出发之前先去找你住的城市，很多地方都有，就是看有没有风洞可以练习。像一个蛮大的连锁的风洞叫 iFly， 但是应该也有其他的品牌。它在室内，它是一个大大宽宽的管子，然后里面有那个风可以吹起来，你就可以在室内去模拟那个 free fall 的感觉。像我们每次跳伞，你真的在 free fall 的时间大约只有1分钟。那风洞就不一样了，你在室内你就可以直接买5分钟、10分钟、15分钟时间，好好的找一个教练去帮你调整你在 free fall 的动作。所以我蛮多朋友都是说，他们在去风洞之后呢，在天上跳就很顺利了。我蛮后悔的事情是，我觉得我应该要在前面，因为我在前面的阶段也有几天天气也很不好，然后我就在那边耍废，我就也没有做什么事情。但如果更早之前我就有去过
风洞的话，我也许根本就不会卡关，也许我就可以顺利的进到比较后面的阶段。所以这部分就留给大家考量，因为我也遇过有人根本没有卡关的问题，他就是很顺利的进入每个阶段。但如果你想要安心，就是不想要到时候浪费太多时间的话，我建议可以就花个几千块先去吹一下。再来是到底要去哪里考比较好？对不起，这题我也没有办法给你一个正确答案。基本上这一支 Q&A 好像都没有正确答案。其实我觉得考照费用那些都是其次，主要差最多的我觉得还是天气。你如果因为天气的因素没考完，就是得再来飞一次嘛，那对我们台湾来说就是一件成本蛮高的事情。最好的地方当然就是不要下雨，不要刮风，最好一片云都没有，然后还可以维持2个礼拜。你说谁可以跟你有这种保证？对，现在天气这么奇怪。对，那我当时候会选择墨尔本的时候，那时候好天真好可爱，我就想说，墨尔本它那个在 Great Ocean Road 旁边，应该风景蛮漂亮的。对，然后我有查过，就是2、3月比较不会那么常下雨，应该 OK。结果后来才发现呢，在海边其实有个坏处，就是海边下午傍晚就容易吹海风，那海风通常吹起来蛮狂的，所以墨尔本天气其实相对来说蛮不稳定的。我有遇到的朋友，他们其实考了好久才把这个证照给考完。那我那时候其实有就是 email 问这间学校说，我2月要来考试，你建议我去哪一个城市？因为他们其实有很多 location 嘛，然后他就跟我说，都很适合啊，然后结果屁嘞，我考了2礼拜还是没考完。但是我也不怪他们，因为毕竟学校就是会有商业上的考量，所以我能够唯一给你的建议就是，你可以选一个 fuck。但反正关于地点，我觉得你可以思考的是你想要考澳洲系统还是美国系统，还是觉得没差，你就以后再转就好。除此之外呢，我觉得你就是选一个你喜欢的地方，然后你觉得你可以去很多次都没有关系的地方。也许是你很喜欢吃泰式料理，也许是你觉得用中文学你会比较安心的话，我觉得可以选择中国的海南岛，或者是你超喜欢澳洲的生活，就是你选一个你可以一来再来，你也不会不爽的地方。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因为我看样子就是我是得再来的。当然我选这一间 Sky One 的好处就是说，因为它在澳洲其实有9个不同的地点，所以下次我也许可以换一个城市，那继续把我的证照给完成。接下来这个问题很可爱，就是我应该要先体验还是直接去考试呢？这有什么好说的？当然是先体验过啊。如果你跳了之后发现你超讨厌这种垂直下降的感觉呢？而且我自己是我去年先体验过，然后我觉得这种 free fall 的感觉，就是在飞的感觉好自由好快乐，就是我是先感受到了就跳伞的快乐之后，我才下定决心去来学的。但如果你直接进入考试的话，我必须说这中间其实有蛮多压力的。我不觉得你可以在一开始就享受到跳伞的快乐，你就会觉得好困难好痛苦这样。所以我觉得这类型的极限运动，我觉得都是你先体验过确定喜欢再来考试会比较好。再来，这个证照是不是全球通用？然后会不会有过期的问题？基本上，不管是澳洲或是美国的 A license 考到之后，你都可以在世界各地的伞场跳伞。你有可能会遇到某些伞场，它只承认美国的证照，所以如果你是在澳洲考试的话，也建议可以你累积更多经验之后，把它转到美国系统。但是它其实是可以转换的。跳伞呢，你的 logbook 就非常的重要，它会记录你每一次的跳伞时间跟状况嘛。如果你中间隔了2、3个月都没有在跳伞的话，你下一次跳伞的时候，这个伞场会要求你进行一个复习跳，那就是教练可能会在你旁边，就是你还是可以自己跳，但是你会像在上课一样，旁边有个教练陪着你。如果有任何的状况，他会需要救你嘛。证照不会完全失效，只是你如果隔了很久，他会需要你复习，因为没有人希望自己的伞场出事。就像潜水会有 check dive 一样，只是跳伞这件事情更严谨一点。最后一题是什么样的人适合来考跳伞证照？那我必须说，除了勇气之外呢，你要很有钱、很有时间、很有耐心。我个人就是除了勇气之外，这3个都不是很足够，所以我这次其实考的有点痛苦，对，因为我一直觉得烧了好多钱，然后跟浪费好多时间这样。我其实就是有点冲动啦，然后我也是想说，等到我有钱有时间的时候，也许那时候我已经40、50岁，我就不敢做这件事情了，所以我还是决定在这个时间来考。其实老实说，如果你只是很喜欢这种自由落体的感觉，然后你喜欢像在这么高的地方看风景，这其实超简单的。
你只要去世界各地去体验跳伞就好，整体的费用还比较低。因为跳伞它真的不好学，费用很高之外，不确定性也很高。那考完如果没有持续跳的话，还有可能会忘记。对，所以一般其实是会建议说，如果你刚好是住在一个能够跳伞的地方，你再来考试，否则你的学习成本其实会蛮高的。但是如果你跟我一样，就是你不介意多花一点成本，多分几次来学，你就是想要学，你就是想要体验这种飞起来的感觉。简单来说呢，就是你有点疯，我还是建议你来考，因为我觉得这整个学习的过程是真的很爽，尤其是你在一个一个阶段中慢慢的过关斩将去完成你以为你不可能做到的事情，就是经过这个课程之后，你绝对会爱你自己再多100倍、1000倍、10000倍。虽然说我这一次只完成了1/3的课程，但是我完全不后悔自己做了这个决定，然后也很期待可以赶快再回来，就是完成这个课程，然后现在赚钱也更有动力了，因为很想要赶快再来考试。好的，那我们这一次的 Q&A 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希望有帮助到对于跳伞有兴趣的朋友。那如果你对于跳伞有其他问题的话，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我会想办法回答。但是因为我还是个菜鸟，所以大家如果没办法回答的话，请见谅。然后最后就是你们都知道的，按赞、订阅、开铃铛呢，可以把影片分享给你对于跳伞有可能有兴趣的朋友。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喽，拜拜。对了，如果你还没有看上个礼拜那个学跳伞 vlog 影片的话，记得回去看哦。